哎，门就在跟前，就是出不去。孩子们也开不了学，都是疫情弄的。哎，今年这个疫情不知道啥时候能过去，这都好几个月了。这会儿呢，小区三个门已经封了两个了，想买个菜得绕一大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静姐，出去呢顺便理了个发用，因为这两天这个门堵的呀，真的是出去一趟也不是特别的方便，所以呢一起送道就把头发理了一下，然后买了点菜。哎呀，回了家以后呢，觉得真的特别特别的闷，所以呢今天静姐想吃点比较凉爽可口的，先把一碗白面倒在大碗里，然后再用我们刚才挖面粉的这个碗盛一碗半水，我把盛好的水呢倒在白面糊里，然后给它搅到没有面粉颗粒。如果说我们怕搅着这个面糊里边还有就是干面粉的那种颗粒呢，我们可以用这样一个篦子，然后把它再过滤一下，像这样把我们搅好的面糊给它漏下去。都倒好了以后呢，然后现在我们给锅里边加水，还是我们刚才挖面的那只碗里边倒三碗水就可以了。再准备半碗的这个土豆淀粉，加入一碗半的水，然后在锅里加三克碱面。现在我们慢慢的往锅里边倒面糊，一边倒一边搅，过滤完的这个面糊是特别的细，像这样面糊上了大泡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化好的淀粉水给它倒进来了，全程都是朝着一个方向搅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搅好以后的这个面糊呢，就是特别筋道的那种。现在像这个样子呢，我们给它关小火，然后盖上锅盖焖上两分钟，切记到这会儿呢一定要是小火去焖两分钟，焖完以后然后我们再搅一会儿，这个面糊会越发的筋道，吃到嘴里口感更好。好了，两分钟时间已到，我们再给它搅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有多么的筋道。然后呢我们关了火以后舀上一勺这个面糊，给它倒在这个里头，用这种挤压的方式让面糊流下来就可以了。我们的白面漏鱼已经做好了，滴溜，现在呢我们再用凉水给它过一下，再找一只盆接满凉水，然后我们把滴溜再重新捞到这个凉水盆里。滴溜做好以后呢，现在我们来开始做拌它的这个汤汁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切一些小葱。装到大碗里备用。然后我们再来切几片姜。给它切成姜末，姜末切好以后呢也搁到大碗里备用。然后呢我们先在里边搁上一些盐，把这个葱的辣味和姜的辣味都给它撒一下，用筷子拌一下。也有的说不放姜，但是大家听我的，放上一点味道特别的好。我们的葱花和姜末杀十分钟以后，然后给它倒入滚烫的开水，趁着现在我们这个葱花姜末水呢温度还特别的高，要稍微的给它凉一下。我们现在先来准备一些黄瓜丝，擦成丝就可以了。擦好的黄瓜丝放到盘里备用。然后呢我们再来擦点豆腐干丝，豆腐干丝擦好以后，我们和黄瓜给它放到一起，再切上一粒香菜，现在呢我们的葱姜水温度已经下来了，接下来呢我们再往它里边加上其他的佐料，适量的生抽，再来点香油，然后给它搅一下，再把我们捣好的这个蒜泥呢给它倒进去，记着温度高了切记不可放蒜泥，不然的话这个蒜就没有味了。最后呢我们再给它里边加入适量的盐，
放上一勺味精，然后把调料水搅匀，最后呢再找一只空碗，倒上适量的山西老陈醋，再倒点我们的秘制辣椒油。静姐的白面滴溜做好了，先给大家看一下。第一次做白面滴溜，但是做的特别的好。然后剩下的这些呢，都是他需要到的配料。先挖上一勺这个白面滴溜，控一下水，然后给它倒在一个碗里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晃一下，舀在碗里头。这个是特别咸的，里边什么佐料都有了。然后再来上一些山西老陈醋，醋多一点好吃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把擦好的豆腐干丝还有黄瓜丝都放上一些，然后再放点香菜，二边淋一些辣椒油。所有的调料都放好了以后呢，接下来我们给它拌好了就可以吃了。给大家看一下静姐今天做的这个白面滴溜，那静姐做过玉米面滴溜，还是第一次做白面滴溜，没想到这次我做的要比上次我做的玉米面滴溜还要筋道。今天这个饭特别特别的凉爽，而且吃到肚子里边呢特别开胃。吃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多放上一些山西老陈醋，因为它就要吃那种酸酸爽爽的那种口感。炎热的夏季呢马上就要到了，大家也要学着静姐这样的做法去做一下。今天呢静姐做的时候美中不足的呢，就是在漏这个漏鱼的时候呢，是用了一个那种塑料的那种去漏的，所以说在漏的时候不是特别痛快。大家一定要去那个卖这种炊具的地方呢去买上一个那种不锈钢的，因为它那个漏的比较痛快。这个是静姐今天自己做的时候觉得美中不足的地方，其他的在味道上这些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大家照着静姐的教程去做一下吧，超级超级的好吃。那今天静姐教大家做的这个白面滴溜的做法呢，全部都已经展现完毕了。有喜欢的，大家按照我的教程去做一下吧。拜拜。